嗨，我是叔叔。最近发生了一件事情，就是我跟朋友吃饭的时候，他们就忽然聊一些奇怪的话题，就是你好像可以当 YouTuber， 我就觉得行吗？反正就是他们给我这个挑战，这样子，我也觉得我想要突破自己的舒适圈，充满未知的一个挑战。但反正我们就来试试看吧。那要当 YouTuber， 要做什么事情呢？我也不知道。那我们来试试看，做一个片头。我知道了，当 YouTuber 一定要最后请大家按喜欢，或者是按小铃铛订阅。那我想到一个东西，我们来做自己的按赞的音效，这样子。什么东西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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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它这有两个声音，第一个声音是比较低的声音，那个嘴型要比较 O， 就是它是一个，把你的嘴唇先凹到嘴巴里，在凹的时候，自然的放松你的嘴唇，让它自己再弹出来，就会有一个有弹性的声音。凹出来的时候，如果你太用力，反而容易没声音。比较高的声音要把你的嘴唇拉得开，然后再做刚才的动作。最后结束的时候，嘴巴是有点笑的感觉。好，两个声音合在一起就是。以上就是按赞音效教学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按赞，或者是按小铃铛。小铃铛的音效还没有做，那就这样了，拜。